流感病毒又来了，全家常喝一杯水。最近很多人都感染了流感病毒，整天咳嗽，白天干活咳，晚上睡觉也咳，真的很难受，而且反反复复也不见好转。那么你可以常煮一杯水，材料很简单，做法也简单，取适量的白萝卜，雪梨切块，一小把枸杞，5片生姜，5枚红枣，一起放在锅里煮20分钟，能润肺生津止咳，而且生姜具有解表散寒的功效，能帮助提升阳气。这杯水正适合风热外感、整天咳嗽、咽喉不舒服的朋友，你记住了吗？